大家好，我是小甜心。今天呢，又和大家分享一下香港的马会消息吧。香港六叔家的各个门店呢，每天都是正常营业的。但是大家关心的一周几次的问题呢，还是老样子。还是一周两次，周二和周五啦。很多人都在问什么时候才能恢复一周三次呢？现在情况特殊，每天都是1000多个呢，所以七月份应该还是一周两次吧。希望能够早日恢复正常吧。好了，谢谢大家的支持，喜欢的点个赞，点个关注，来波强烈推荐吧，下期见，拜拜。